交往快五年了，现在你还是像刚认识一样，无论我说什么，你总会放下手边的事，直视着我，当那最忠实的听众。那种眼神中只有我的感觉，希望不是我的错觉，因为刚开始我就是被你这样吓到的 ，OK。Summer snow, when it falls on you, your blood runs cold. But don't you sweat your pretty skin, 'cause it melts away for it sinks in. And you dream about this very night, when the moon runs down the summer鉴定，好吧，正反，对，好吧，快，三环音，好啊，进去，哦，领金，跳，好，就大星，好，哦，就黑条，哇，太惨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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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三个一起，啊，是对。要相亲相爱哦！来来来，干嘛？然后你邀请的六位亲朋好友。有点想说，好酸好苦。我以人格挂保证，大声点不行，再大声点。我以人格挂保证，以上所说的每一点，无限期有效。可以吗？老天也让我遇见你，让我有这个机会可以。通过刚刚的重重关卡，把你娶回家，那我会好好照顾你，好好疼爱你。冠仪，你愿意跟我一起度过下半辈子吗？我愿意。能够娶到冠仪，我很幸运，也很荣幸。那。请放心把冠仪交给我，那我会好好的照顾她下半辈子。搬出家里的那天，我在路上忍不住哭出来，因为我没有想到离开家里的这种感觉。然后我终于体会到可以在家里面当你们两个的小孩，无忧无虑的生活是一件多么幸福的事情。现在也住很近，所以我觉得常常都可以回来看你们。那这个小孩子是我的宝贝，我真的很舍不得。你对他，只要像我对他这样就好。全年跟我吵架，是长长久久的。那你还是一样，之后还是像现在一样包容他。
这是我们在一起的五个年头，和你一起生活的这些时刻，我们有许多难忘的回忆。很幸运，命运让我遇见了你。今天以后，你就是我的老婆。不管未来发生了什么事情，我都会陪在你身旁。我也会让你成为大家都羡慕那个最幸福的女孩。冠仪，我爱你。